的万人飞河的拍摄，他并不是为了达到万人，他是借由这样子的话题，他走上街头，走上跟他有缘的人，他每碰到一个人，他会苦口婆心的告诉你为什么要飞河，这个是他的一个沟通的管道。另外呢，他也非常积极的参与各种公民活动，比如说当初的华光社区，还有现在的蟾蜍山，你只要有看到不插电的演唱会，他都会到。然后都会唱歌给你听，那只要你问他为何的事情，他一定会一直跟你讲。好，好，先 我补充一下。好，稍后。刚有讲错的吗？第一个是我可能会带画出国，所以 我不会停止这个行动。对，因为我会先飞到法国，然后再飞到巴塞罗那，我会在法国待三天。然后因为我会先去找我朋友，他在那边结婚，然后。10月7号是待产期、预产期，对，然后我会去看他小朋友，然后他也希望我可以把花带过去。那我自己的想法是，他会跟着我，对，所以我可能也是一个机会认识法国他们真的面对核电厂的想法，还有他们的理念。那我可能到巴塞罗那，我也是会带着我的画作，那不排除就是也会有其他艺术行动，所以目前是确定会带出去。实际去执行，那我对于把它放在一个固定地方，然后让大家去拍摄，可能它可能跟我原本的想象就有点违背，因为我其实比较想要观察的是他面对这件事情的时候他怎样看法。对，那通常我邀请大家来拍摄的时候，我不会花太多心力去解释他为什么要废核，因为我刚刚一开始有提到说，我去的那些场域其实多半的人其实是废核的态度，所以基本上我只要问他，就我只要自我介绍，然后跟他讲我的话。那我的计划，我就会邀请他来拍，那就是，看他愿不愿意加入这样子。对，所以也不见得所有社运的不插电厂都是，对，因为我现在是有在，还是会上班。那我，如果有机会有时间，如果有那个缘分的话，我蛮倾向可以分享我的创作。对，但是就是也是看机缘啊。对，谢谢。请问现场还有媒体朋友要提问吗？来，请。你好，我是阳光电视台的记者，我是玉婷。你好。然后，我是想要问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常常会听到一些威胁的声音，是说，假如我们不发展核电的话，那可能我们经济会受到很大打击。那或者是说，有些人就会说，啊，那我的先生在核电厂上班，或者是说，啊，没有了核电，我们家庭就失去了经济。的某方面的来源或是对，那不知道你在这绿盟那边上过课以后，能不能帮我们化解这个威胁的假象？好，我先表述一下现在状态好了。政府事实上也证明说没有盖核四，他们也要涨电费，那也是大家目前遇到十月要涨电费这件事情。对，那我觉得政府现在扮演的不像政府，它比较像大型的广告公司，就是它可以成功的去操作一个议题，让大家去相信他们所讲的那个表面。对，那基本上我们真的是没有盖核电厂或是废核电厂，我们就真的没电吗？其实有个数据还蛮明确，就是我们台湾的备载电量其实是有20几%。对，那个意思代表说，我们其实那个口袋是深的。相较于其他国家，对，那台湾其实在用电的高峰，其实大概就是刚刚过那段时间7、8月最热那个时候，可能会有个时间点大家都开冷气，那时间会是我们用电的最高峰时期。对，但在那个时候备载电量可能就用到，那大家就知道如果平均下来其他的时段可能就不需要这么大的备载电量。所以其实政府现在的做法，他们预估我们的用电量其实是根据它是用过去看说我们这样发展过程当中我们 GDP 成长是把我们的用电量去绑在一起的，但这其实是有谬误的。基本上德国他们过去 GDP 也是持续成长，但他们用电量是下降的，他们有做到这一点。那也就是说反推回来，我们政府其实还蛮有趣的啦，就是他这样直接这样去做这样的连接，然后再回来跟大家说，我们如果电不够 ，GDP 就会下降，就是这样来恐吓大家。所以我觉得基本上他
他其实他的这样做法我是非常不认同，然后我认为这是误导大众的一件事情。对，所以目前的资料其实还蛮多的，就是有关于台湾真的不够电吗？那台湾真的非核四、非盖核电、非要延役核电等等诸如此类议题，也蛮多人去做一些表述。那我其实想要附带一个东西，就是其实我们全台湾最有能力解决这个问题，就是清大核工系的学生跟教授，可是他们花好多好多时间在去反映这个东西，花很多时间去跟大家说核电是好的，核电是安全的。但是我觉得他们该做的是解决核废料的问题，我觉得他们要做的是真的去体检核四、核一、核二、核三厂，去正视这个问题。对，因为我觉得他们用了一个脸书粉丝页，大家应该有听过，叫核能留言终结者。对，我还上去比赞过，就还上去留言，所以我觉得很扯。那他们就有很多免洗账号啊，很多 ID 去跟你讲怎么样怎么样，但是我觉得他们宁可花时间去做这件事情，而不愿意真的去正视我们人类还没办法解决问题。基本上如果他解决的话，他其实救了很多国家，他也解决了现在很多核电厂的窘境跟困难。对，我们都知道那个芬兰有一部电影叫核你到永远，它是纪录片，它其实就讲他们就是找一个地下储存厂，然后要把那东西埋在那边10万年，然后他们就告诉他们就说要后代子孙要记得去遗忘这件事情，不要去挖它，不要去碰它，因为有危险。但是很有趣，你要一个人去记得遗忘这件事情，他要怎么去记得遗忘？他本来就是一个非常哲学性的思考跟问题。对，所以相较其他国家目前还是用这样掩埋的方式，其实我们不如就真的在持续讨论，也许核废料它有另外一个可能性，让伤害减到最低，然后不再是每次大家想到核废料可能放在你家的时候你是恐惧的。对，如果我们可以把核废料处理好，也许它这个不会是问题。对，大致上是这样。谢谢。非常谢谢各位媒体朋友踊跃的参加，热烈的提问。那因为明秀小姐也还没吃东西，她需要吃一点东西。那因为我们谢谢现场有主妇联盟合作社送的月饼啊，那个一定是没有核污染的。那等一下明秀小姐先吃，吃完之后呢，我们三组讨论的时候，明秀小姐可以在这边，那大家有需要再考虑一下的时候再来问，好不好？好，谢谢大家，我们记者会圆满成功，谢谢大家。好，大家休息10分钟，我怕那个等一下大家没时间写。